接下来呢，就来吃这个葫芦。现在是有两个，吃一个，炸一个。我先把炸的这个先给它炸上。哇，这个好嫩啊，超级嫩！哇，看到我都想咬一口。但是我吃这个，等一下把这个也切开，看哪个更嫩一点。都很嫩。好了，那就把这个大的给炸上，再切一刀。我把皮也拿过去炸，这样只吃心会更甜一点。现在得到了葫芦心，把这些皮拿来炸，果汁来啦，葫芦汁。太绝了，就是很软的清甜。上次我就是被这个葫芦感动到了，我觉得真的它的内在品质真的很优秀。太好喝了，我把这半边的皮也给它炸上。这个切出来了，这些皮放进去。你喝过葫芦汁吗？第二杯，还有一点。太美好了，真的太美好了。我觉得这个葫芦的品质跟我很相应，就是它很温和，它不太强烈。然后呢怎么说，很温和，很平稳，很暖。对，很柔和的那个感觉，然后清甜，真的，我要向他学习。当然我的品质跟他差远了，但是这是我的榜样，然后我现在喝我的榜样。YYDS， 今天我给葫芦封神了。还有小半杯，先来吃这些。还有这个，这是带皮的。哦，这个很好看。好吃。太好吃了，尤其这个嫩嫩的葫芦籽，我都陶醉了。嫩葫芦里面的葫芦籽太好吃了，回味无穷，然后还有一点葫芦汁。